这样总没有了吧？这样可以了吧？你知道就变这样打电脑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包二奶这件事情？我是毛妹妹来在内讲 Kevin。在我就是探访民间的时候，常常就是会有很多女生看到我内衣专家来了，就会忍不住要掏奶给我看。我掏二奶，他们就是觉得他们有副乳，真的每一个都这样，每一个都哎、欸，你可以帮我看一下吗？你看，我觉得我这个副乳好大，你觉得我这个是不是因为真的你知道是副乳吗？我说真的，有大概十个，有八个都其实不是副乳，就多出来的肉而已啊。就是一般说人会有皱褶吧？你的哎，这是腋下哎、欸、啊，下来不会有皱褶吗？难道你这里是平滑的吗？不可能。但是我觉得大家会有这种副乳的迷思，其实都是被很多内衣广告所灌输的啦。那久而久之，大家就说副乳这件事情好像很严重，那其实只是美观问题，它不是病，好吗？先讲副乳的冷知识好了，知道以前副乳其实几对，六到八对的副乳，那个是没有绘画的乳房。我有看过网友真的跟我讲，他这两边真的是有那个乳头有葡萄干哎、欸，所以他有四颗葡萄干，他有。对，它有四颗，它加起来是有买二送二。它从小到大就有了，所以副乳其实有分先天跟后天啦。如果你容易产生副乳，还有一个原因就是你穿错尺寸了。有些人可能为了就是集中效果要好，就是尺寸要穿小一点点，想说这样子比较容易挤出沟。但是呢，这时候你的胸部呢就会容易被溢出来，好吗？就是被挤到外面，就容易这边就会产生副乳。所以这就比较后天啦。既然大家都这么在意副乳这件事情，所以呢，凯伦还是必须要帮大家来解决一下，到底要怎么样穿才能解决副乳？我是要割肉呢，我还是要抽脂呢，还是我要穿什么样的内衣呢？今天我就一一来解答喽。好，我们今天很开心，请到我们的副乳特派员，厉害吧？我们什么乳都有，也有鸡胸，还有大小奶。副乳特派员 A K A 小美，小美，副乳扮相登场了。见客，副乳对你人生有带来什么困扰吗？就很难买内衣啊，因为那种漂亮的穿起来就一定这边都一定会炸两块，对，就已经会炸开，就很、啊、你想说胸部已经包进去了，怎么还在外面？就是那种很漂亮那种的内衣都平常都不太能穿。很多女生会觉得说，哎，那我到底是不是我的副乳是副乳吗？我们以这个今天的那个副乳特派员来说，就是以她的身形，其实是我看过就是比较容易产生副乳的身材。特派员呢就比较有点像这样，其实我看过很多台湾女生都是比较大三角身材的，所以这样子的身材其实很容易，就是你这边都是肉，那你的钢圈内衣如果没有选择好，位置没有选择好，尺寸没选择好，肉就很容易从这边炸出来。反正呢，我为了解决副乳特派员的问题，我就先挑了第一件给他穿，我们来看他穿一下怎么样。来，赶快进来，我看一下。脏了！哇，跟刚刚简直判若两人。你只要穿对内衣，你看，你把你的副乳包进去，这边超短，包覆，要把所有的胸部把这边包进去，包进去，包进去，就可以抓选这种包覆型。这件是不是比较接近你平常穿的款式？对，它斜边很高，所以这边斜边高的话，也可以把你的肉往前面集中。现在比较外面，所以它也把它包进去了，对不对？而且这件是有钢圈的，就是大家其实最喜欢穿的调整型内衣。小美刚刚有跟我讲说，她其实很难穿到漂亮的内衣，因为漂亮的内衣都不包覆，才怪。大反差！哇，你没有办法包副乳，你也不想要每天这样这么有束缚感。其实你可以稍微遮一下副乳，有没有看到这件罩杯本体外面还有多一点点蕾丝？这个也可以拿来帮遮一下这美化的副乳，这样是舒服的，而且无痕的这一种。下面这一块很高，所以你就会觉得，哎，后面也很高，然后前面也很高，然后就会觉得包覆很稳定。那我帮大家呢整理几个小重点，是肩带要偏外侧。就是跟你腋下这样子同一条线，这样对上来，斜边要够高，这不用讲了吧？因为这边的肉拨进来的时候，它才能这样一帮你这样侧压压住，不会这样回流。三排或四排扣的内衣通常都可以达到这个效果。这样子来说的话，这件内衣通常就可以完成它副乳的使命了，及格，及格。如果你跟我讲说，
你这辈子就是看不惯父母，就是不能有父母。如果是这样，我也有解法，来，就是这种铁甲衣。你够高了吧？客官，你还满意吗？他这边还有软钢条，钢条就把你的背整个挺起来。而且刚刚这样拨一拨，你就怕走山？对啊，感觉怕走山，这样一定不会走山了吧？对，以上呢就是今天凯伦跟大家分享的，就是消除副乳的方法啦。那基本上只要把内衣穿对呢，你的胸型好看，其实大家也不会看到你的副乳啦。如果你有什么更有效的方法，还是你也有副乳的话，欢迎你在下面留言或者是放照片给我都可以。因为我想你当我是不卖内衣的内讲凯伦，拜拜。